现在都回到节目现场听海英说故事。在日本，厨师能够经过层层考验到南极为日本科学家服务，加入越冬队是至高无上的荣誉。在日本还把这样的故事拍成偶像剧跟电影呢。所以今天呢，我们带你看的这位故事主角就曾经任职日本越冬队的料理长。以前他为了圆梦，经过了推荐甄选，还在南极待了长达一年半的时间。而如今呢，这名南极料理人却漂洋过海来到台湾，原来是为了他心爱的台湾老婆。在冰天雪地的南极，料理是唤起家乡的记忆。这是日本电影《南极料理人》描述一群日本科学家跟一名料理长的美食故事，也是日本越冬队的真人真事。电影中的南极料理人，现实生活中2012年，他为了守护心爱的台湾老婆，为爱来到台湾。他是日本越冬队第52梯料理长工藤茂嗣。やっぱ日本ではよく言う愛情、愛情、愛情。あと料理が好きかどうか。あと僕が一番心がけてるのは安全な食べ物、清潔な食べ物。だから衛生的なね、当然それは当たり前ね、それは僕は一番気を使ってるのがそこ。でその次が味。这一天有客人预定这道日本的传统节庆料理博多盐烤鱼，工藤茂嗣特地选了这条新鲜鲷鱼，把葱姜塞进鱼肚里去腥提味。整条新鲜鲷鱼外层还要用盐满满包覆，而这盐的选用可不能随便。那用这个博多的盐啊，它烤出来的颜色跟台湾精盐烤出来的颜色是完全不一样。台湾精盐烤不出那个金黄色的感觉。将蛋白打发，加入日本博多的盐，用手劲大力搅拌，制作出白泡泡又密密的外层，厚厚涂满鲷鱼，才能锁住鲷鱼的鲜甜。而且工藤茂嗣还会用盐巴做出鱼鳞、鱼眼睛，小细节充分用心。之后送进烤炉中烤1个小时，一出炉香味四溢。想品尝鲜甜鱼肉前，还得先用锤子敲一敲，接着鱼肉上淋点柠檬汁，淋点橄榄油，滋味鲜甜。爸爸就是坚持他不用退冰的鱼，他一定要当天，就是有预前天有预约，他就当天去买，当天自己去挑。曾在南极一年半，工藤每一天得发想不同风味的佳肴，满足每一位日本科学家的胃。其实最早期的他在饭店钻研意法料理，之后再融合日本料理，因此厨艺了得，脑海中总是充满许多料理创意。接着呈现这一道山椒菲力，也是功夫菜。これは調理の基本で、最初に肉、肉の表面を焼いて。膜作ります膜を。そうすると中の美味しさが外に逃げない。ここで焼いて美味しさを中に閉じ込めちゃう。先煎再烤，让菲力牛排更鲜嫩。当切下片片菲力摆盘后，色香味俱全，顾客视觉第一眼就能被吸引，是工藤茂嗣的讲究。另外这一道日式滑蛋里包进明太子，也是顾客最爱。就是它有一种滑嫩的，吃完又有幸福感，因为还有奶油，然后那个酱啊，其他有柴鱼，所以吃起来整个口感是非常的柔软跟温暖。这一道 gnocchi 将马铃薯混合面团，吃起来像是麻薯的风味，搭配番茄红酱跟奶油白酱，淋在马铃薯球上。这一道他们叫做企鹅丸蛋，是目前日本年轻人的最爱。那么台湾で手に入らないもの。台湾で買うと高いものだけど日本で行くと安いものが結構日本にあります。そのために。最新奇的是，这边的冰块竟然还有来自南极的冰，你可以看到外貌跟一般的冰块非常的不一样。而且当我们呢把一个小小的冰块放进了常温的酒里头，再拿起来仔细放进了耳朵一听，竟然有声音。
爸爸从南极回来之后呢，决定要来台湾开店，所以他跟南极地质研究所那边呢也做了配合。只要我们在这边呢替他们宣传南极大陆的事情的话，我们每个月呢都会有固定的扣打呢，就是也就是现在看到的这个南极冰。南极冰又称万年冰，结晶体跟一般冰块不同，含氧量很高，因此放进酒里头会发出声音，因此也被称为会唱歌的冰块，就是有气泡哔啵啵，就是破掉的声音，对，还蛮有趣的。南极的日本人はすごくね、思い入れがありまして、で僕も小さい時にうちのお父さんからこの太郎と次郎の話、南極の犬の話をよく聞かされていました。そういうことがあったんでね、小さい時から南極にすごく憧れて。それで今回、行けることになって、で行って最高のね。2010年，工藤在日本气象厅长跟日本自卫队长的联合推荐下，经过层层关卡的考验，在许多竞争激烈的厨师中脱颖而出，终于成为日本越冬队的一员。但当时他被万中选一，心中有雀跃，却也有担忧，因为工藤貌似的台湾妻子当时罹患癌症，但是台湾老婆非常支持工藤的梦想。妈妈，你电话说的。あと何かな、ね、他にも越冬してる人間が30人ぐらいいるから、もう夜になったらみんなで集まってお酒飲んだりね。那我也以爸爸能够 去南极为荣。那像妈妈也是很辛苦啦，就是这一年半的时间妈妈也是就是很努力的在维持这个家计，然后等爸爸回来。工藤料理长的台湾老婆很害羞，不愿意面对镜头，推派女儿当发言人。在南极的日子其实很无聊，吃就是科学家的最大精神慰藉。工藤要懂得利用环境来做料理，像在冰上挖条小水沟，把煮熟的面放进去就成了凉面。在南极假如天气好，越冬队会在冰上打棒球或看企鹅孵蛋，甚至在冰冷的天气里幻想夏天的到来，竟然还穿着海滩裤自娱娱人打发无聊时间。但最可怕的是一不小心就有生命危险。雪が降ってね、ブリザードっていうのがあると、もうここが見えない。で、過去に日本人一人死んでるの。そう、犬に餌やりに行って、で、帰ってくる時に、建物と建物の間、出てっちゃった。曾经勇敢去南极，是台湾妻子成全他的梦想。而后来到台湾打拼，是因为该换他守护心爱的台湾老婆。やっぱり心配だよね。特に地震があったじゃない。ちょうど3月11日、去年。その時僕南極にいたじゃない。すごい。地震があった時はそんなに実感なかったけど、後で本当大きい地震だなっていうのが分かって、すごい心配はしたよ。结束在南极一年半的越冬队任期后，日本311大地震，当时辐射量过高，担心罹癌妻子的身体会因此受到影响。当下工藤貌似决定，一家人要回到妻子的故乡台湾重新打拼，因为只要一家人在一起，不管到哪儿就是幸福。